不行，60不要。我绝对不给你们。阿姨，你好，这个店是你们的吗？我是钓鱼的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，我平时钓的鱼有点多，然后多的我到你这里卖行不行啊？嘿嘿嘿，你钓鱼就我这里卖，就卖完吗？肯定能卖完。我钓的鱼都是好鱼，而且比市场价格要低，想买都买不到的那一种。真的啊？对，行，真的。然后我不白摆，就是我卖完以后那个鱼，我赚的钱我跟你平分。咱也没本事，一定要跟你分。有个问题啊，如果我钓鱼的话，可能没钱，就你能不能帮我出一下钓费，包我去钓鱼，然后我钓的鱼拿来卖？没事，你给我钱就行。就是我钓的鱼，然后卖完那个钱，先把你的本儿给你，然后多的钱咱俩再分。我怎么是认识你啊？我加个联系方式，我肯定不会跑，我这个人最讲诚信了。这里收钱，我这里也再给你等一下，是很好吗？先有钱交钓费，我才能钓鱼嘛，对不对？200啊，200 ，nice，不会骗我钱啊？不会，谢谢老板。我们一起挣钱啊！本儿拿到了。Hello， 老板。同志，钓鱼啊？这么晚了钓什么鱼？都傍晚了。你这平时钓鱼多少钱？1000块钱一个。你奸商啊？什么奸商啊？哪有这样做生意的？你以前500，现在1000。现在不是没什么人钓鱼嘛，然后我就涨点价嘛。我就钓2个小时，给100块钱行吗250。200吗？那250多难听啊！就这样说，你爱钓就钓，不钓可以走。那行吧，我只有200块。那50块钱打个欠条。我钓了这么多年的鱼，没经过这种事情，谢谢王老板。然后写上你的名字就行了啊，就行了，你可以去钓了。那个等一下我钓的鱼我都带走的喂，老板。可以。还遇到这种事情，我今天狠狠的盘一下他，真的是。这么热的天还收这么贵，今天咱就给老板上一课。抛出希望的第一杆。哇，嘿，这大弯弓不小，大家伙，来了，还是要去大水的地方，这么大，不错。这里呢，你这要害羞啊，哥哥。走你！哎呦嘿，哇，天哪，这条可以吗？卖个200块钱都没问题。走你！来啦，漂亮！哇，这不就来了吗？这条感觉也不小啊，有劲儿。上来呼吸一下新鲜空气，哇，这条也不错。天哪，哥哥，你说你这么冲动干什么？哇，嘿嘿，这不就好起来了吗？开口了，赶紧走你！哇，又炸水，来了，哇！刚刚线还有点虚，但是它这个咬口特别的清晰。让我看看你的庐山真面目，哇，给了我一种钓到大鱼的感觉。但这个确实还是一个青少年，这么小你就出来开始自以觅食了，家庭条件也不咋地嘛。你别仗着你年轻你就欺负我，走你！嘿嘿，这条可以吧？这皮毛真漂亮，快给我叫，走你！漂亮！哇哈哈，这一口时间到了啊！好的，我这条鱼钓上来啊！这一波是真的要赚翻了。这条怎么样？时间也到了，咱们也钓了这么多，把鱼养起来，明天去卖。阿姨，我来啦！有没有纸板呀？我写个招牌。库怎么写啊？翘怎么写？翘不会写。卖鱼啦！现钓的翘嘴，水库翘嘴，来一条吗，老板？我就看一看。好吧，小弟弟，你要吃翘嘴吗？他转身就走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。大
大翘嘴，这翘嘴可好吃了啊！清蒸、红烧都可以。哇，这个好看。哎呦，行，哎呦，妹妹，这个鱼那么好啊！啊，我钓的这一条是吧？好，可以，100块钱一条。对，恭喜发财，总算开张了，哈哈哈哈！真的入口即化，哧溜一下就下去了。你今天吃了，明天还想吃，来一条吧，爷爷。俗话说想要富，先修路。我决定主动出击，来一条吧。叫他来一条。老板，买吗？你可以买去送人呀。这里没朋友，我是你的朋友。好呀。再便宜点。有钱价80。这样。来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老板吉祥，你真好，谢谢你。可遇不可求的，是的。市场上买不到的，我就来一条不？100块，就这个吧。好。好，来一条。来一条，嘿，走，活的，好，活的，就是钓的呀。这个才3斤重啊。啊，那这个70吧，小一点我们便宜一点吧，对吧？第一个帮你买了，要3块买才买的。谢谢老板帮我开张，50块。谢我抄到90块了哟。 70， 50，你这才3斤。我这有人合伙的，我不然的话60， 66吧，66吉利一点，好吧？刚好60。行吧，好，我们66大顺，好，老板生意兴隆啊！给你慢慢钓好了，要不然这条也死了。便宜是多少钱嘛60块好了。 60不行，我亏的。美女，你60好了，我买。40，等一下不能吃了都，这么热的天。我其实也就几条了，死的吧应该。这也是刚死的，这个最大。对，这个最大，80，60，我不能再便宜了，80，真的70给你，请你吃个肉橙子。真的80，那你70吧，我也拿一条。 80，因为我跟人家合伙的，不然我就那个了。生意兴隆，老板。这个给你拿去。啊？这个给你拿。哪一条我买回家买家里去吃。 ？80， 60。不行，可以了。不卖。你不卖呢，你卖不掉的。不行，那卖不掉，拿回家吃了我。 60可以卖了。 80，可以的。你买不到这种鱼的。你别看他现在睡觉了，但是他没鱼是你的，我们死。家里面有。不行，80，你不可以这样啊！去，现在不行。不行，60不要。我现在不给你。怎么这样子呢？你看这么多来，80。那70我不卖了。这时候我刚好看到个老朋友，阿姨，我送一条给你吃。不要。谢谢美女啊。老朋友了。也来共享的，找男朋友是你吧？对呀，我现在还没找到。我结婚了不行，自家庭。咱们有缘谈。你看我怎么样？可以，要讲的挺这个的。他脸都红起来了。卖完了还剩一条，拿给老板娘。卖完了，生意很好，我给你留了一条，这一条给你的。真的？对，清蒸红烧都可以的啊。哦，谢谢你。嘿，不要客气。算账。这200块给我就好。多少钱？不行15块。 70加80加60，啊，怎么会只卖了410块钱？我跟你讲，就给我200块。不行啊，我说了，我们是合伙做生意。你这200块400减去你的200的成本，再210我们分，一人105，那你就是305。好，这个就是交换信任。拜拜，生意兴隆。